终于把有关航天器防热的入门知识节目做完了。做防热相关的节目花了我不少时间，倒不是因为有关热防护的资料不好查询，实在是因为航天器的防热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会涉及到很多的领域，很难用比较通俗易懂的话来解释清楚。但防热对于航天而言却又非常重要，这就有点像跑鞋对田径运动员那样。因此如果想对航天了解得更深入一点，还需要我们稍稍了解一下航天器的热防护。大家好，这里是土拨鼠杂技的 YouTube 频道，在接下来的几期节目里，我将和大家聊聊航天器的热防护。对航天感兴趣的朋友，肯定还能记得星舰的最近几次发射。2024年6月6号，星舰的第4次飞行实验中，我们看到当星舰飞船返回再入大气层后，船体与空气高速摩擦，有大量的防热瓦从船体上脱落飞走，产生的等离子体甚至把飞船右侧舵面也给烧毁了。10月13号，星舰的第5次飞行实验，上述情况得到了一定的改善，但我们依然能够看到有防热瓦脱落的现象，飞船的舵面也依然有一部分烧毁。经过返回路线优化和防热材料升级，11月20号，星舰进行了第6次飞行实验。对比前2次飞行实验，这次星舰飞船在热防护上的表现有较大的提升，但依然需要做进一步的改进。从星舰的这3次飞行实验，我们可以看出 SpaceX 在不断努力提升星舰飞船的防热性能。SpaceX 为什么要花费如此大的精力来改进星舰飞船的防热性能呢？这是因为星舰飞船的防热性能将直接影响星舰未来的发展。如果防热性能不能过关，飞船就根本无法作为可重复使用的产品而投入使用。甚至如果星舰的防热性能不能过关，那它也不能够执行任何的载人航天任务。我这么说是因为在热防护上，人类是有惨痛的历史教训的。2003年2月1号，哥伦比亚号航天飞机在完成了 STS-107 任务后返航。由于此前在发射的时候，外燃料柱箱上一块脱落的绝热材料正好击中了轨道器左侧机翼的前缘，损坏了布置在这儿的轨道器返回时起保护作用的防热瓦。最终轨道器在返航的过程中解体，7名宇航员全部遇难。这次事故是有史以来最重大的航天热防护事故。我今天之所以向大家提起这段不愿意提及的往事，是为了提醒大家，热防护对航天具有极其重要的意义，特别是载人航天。所以总有朋友问我，星舰什么时候能够载人？我的回答比较保守，如果星舰不能够很好的解决热防护的问题，那就离载人发射还有非常遥远的距离。其实在航天领域，需要进行热防护的地方有很多，而方法也不外乎是2个，冷却和硬扛。像神舟飞船那样的防热大底，采用的就是通过防热大底在返回的过程中烧蚀的方法降温，也就是冷却，来达到热防护的目的。而像航天飞机和星舰飞船采用的方法，就是用耐热温度更高的高强度防热瓦来硬扛。根据航天系统的部位不同，我们可以把航天热防护分成以下4类：发射热防护、发动机冷却、整流罩隔热和飞船热防护。首先让我们来看看发射热防护。发射热防护主要是为了保护发射场上火箭发射时燃气流场影响区域范围内的各种设备。这些设备包括地面设备，也包括一部分位于火箭舰体上的设备。对于地面上的发射设备，热防护的工作相对容易，一般就是把重要的设备用保护罩保护起来，必要的时候再在保护罩外覆盖隔热材料和防烧蚀材料。大家现在从屏幕上看到的就是长征5号火箭发射台上的情况。从画面中我们可以清晰地看到，橙色的保护罩把升降式的火箭支撑杆和连接管路、线路很好地保护了起来。即使是位置离发动机喷管口较远的设备，也被用灰色的保护罩保护了起来。对于安装在火箭上
喷管附近的舰上设备，设计人员则一般会为设备配备轻便的保护罩，并附加以隔热和防热涂层的措施。说到这儿，我要补充一下，很多朋友认为发射场在发射前喷水也是为了降低热负荷。其实发射场在发射前喷水对降低热负荷的作用是很小的，喷水的真正目的是降低发射噪声。我们知道火箭发射时的噪声可以达到大约220分贝，这么大的噪声，不要说是人，就连很多设备都无法承受。通过喷水就能够把火箭发射时的噪声降低30到40分贝，效果是非常显著的。其次，再让我们来看看发动机冷却。液体火箭的发动机主要是由燃料供给系统、推力室和发动机控制系统3部分组成，其中推力室又主要由喷注器、燃烧室和喷管组成，而推力室冷却又可以分成喷注器冷却、燃烧室冷却和喷管冷却。其中喷注器冷却的方法主要有发汗冷却、再生冷却2种方法，燃烧室的冷却方法主要有隔热冷却、薄膜冷却、再生冷却和烧室冷却4种方法。喷管的冷却方法主要有再生冷却、烧室冷却、排放冷却和辐射冷却4种方法。通过我刚刚的介绍，大家不难发现，不管是喷注器、燃烧室还是喷管，它们的冷却方法当中都有再生冷却。因此再生冷却是应用范围最广的冷却方式，它可以应用在推力室的大部分部位。那么什么是再生冷却呢？再生冷却是利用推进剂的一种组员，比如液态甲烷，或者2种组员，比如液态甲烷和液氧，作为冷却剂，使其在进入燃烧室之前，先以一定的流速流经推力室内外壁之间的夹层或者是管道，把内壁的热量带走，以达到冷却的目的。冷却后吸收了热量的组员会将这些热量再带入燃烧室而再次利用，所以称为再生冷却。再生冷却在喷管上的应用主要有显槽式和束管式2种方式。说到这儿，我不禁想起，总有朋友问我，马斯克会不会在星舰飞船上增加再生冷却系统，提高飞船的防热性能呢？我想这种可能性是存在的，但关键是如何找到一条高效、可靠又便于施工和检测的方法。除了再生冷却，推力室还有另外2种冷却方式，也就是排放冷却和发汗冷却。排放冷却的冷却机理和再生冷却类似，也是从主燃料输送管路引出一小部分燃料，作为冷却剂流经冷却管道，以达到冷却的目的。但在排放冷却中，完成冷却功能的燃料却不会再回到燃烧室，而是通过冷却管道出口的小喷管排出。大家请看屏幕，左侧是星舰 B4 超重的底部视图，右侧是 B7 超重的底部视图。相比于 B4 超重， B7 不仅增加了4台猛禽2发动机，而且还增加了2个小喷管。我估计这2个小喷管很可能就是排气冷却的通道出口。介绍完排气冷却，再让我们来看看发汗冷却。对推力室而言，发汗冷却是把被冷却部件，通常是喷注器的表面，做成类似海绵式的多孔结构，并在表面上开若干细密的小孔，让冷却介质流经被冷却部件表面的多孔结构，并进行充分的热交换。最后，被加热的冷却介质再从被冷却部件表面的小孔向外喷出，从而完成冷却的过程。SpaceX 在2019年就曾经提出过，利用星舰原本用于着陆的推进剂，在飞船的迎风面设置大量的发汗孔和管路，使低温的液态甲烷在迎风面后的管路内循环，其中的一部分经发汗孔排出，迅速吸热蒸发，带走大量的热，同时形成冷却层和边界层，以进一步隔绝热量。这种设想和我刚刚介绍的推力室发汗冷却从本质上讲是类似的。第三，整流罩隔热。整流罩的主要作用有：第一，在火箭发射和飞行过程中保持良好的气动外形，降低空气阻力；第二，
就是保护整流罩内的有效载荷不受外界自然环境和气流冲刷的影响，同时还要求整流罩能够在火箭飞出大气层后可靠的分离，并要求它具有尽量低的质量。在这些作用中，保护整流罩内有效载荷不受外界环境和气流冲刷的影响，其实就是要求整流罩具有优良的隔热性能。火箭从起飞到飞出大气层的过程，经历的是一个加速的过程。在这个过程中，当火箭的速度接近音速或者达到最大动压点的时候，整流罩表面的温度会达到最高，这时也被称为热胀。此时整流罩外表面的温度能达到数百度甚至1000摄氏度，整个过程会历时数十秒。要保证这么高的温度不会传递到整流罩的内部，对内部的精密设备造成影响，就要求整流罩具有良好的隔热性能。根据 FAA 的要求，火箭的整流罩需要能够在外表面承受1100摄氏度、持续15分钟的火焰的情况下，整流罩的内表面不发生破裂或者被火焰烧穿。您看看，这是多么高的要求！但是您不要以为这样用来制造整流罩的材料的性能就可以和飞船的防热罩或者是防热瓦的性能相当了。整流罩这边还差得远着呢。造成这种现象的原因是，相比于飞船的载入，整流罩的飞行速度还是比较低的，工作时间也相对较短。整流罩在大气层内的飞行速度一般最多不会超过10000公里每小时，而持续的时间一般不会超过5分钟。而当飞船载入时，速度会超过25000公里每小时，持续的时间也会超过20分钟。因此，飞船的整流罩或者防热瓦就需要有更好的防热性能或新的防热思路。好，关于航天热防护，今天就暂时和大家聊到这里。不知道您在听完之后有什么别的想法，欢迎您给我留言，咱们可以一起讨论。在下期节目里，我会向大家介绍在航天领域最难实现的热防护目标——飞船载入热防护。欢迎您再次光临。在节目的最后，我提醒您，这里是土拨鼠杂技的 YouTube 频道，请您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节目更新的通知。同时也欢迎您转发、评论、点赞。咱们下期节目再见。